欢迎大家再次回到鞋点，我是浩仁，我是 Marcos。今天我们来开箱联名鞋子，没有错，上次有一个 comment 呢，要我们开箱联名鞋，我们终于给你了。话不多说，现在开始。不好意思啊，地方也小，就是这一双鞋子啦，三方联名 A6 Atmos 还有 Sean Wotherspoon。不知道 Sean Wotherspoon 这号人物的朋友们呢，我们现在跟你解说一下。他呢本身是一位生意人，他也是在美国非常出名的一间 vintage shop， 就是古着店老板啊，就那间店就叫做 Round Two。他们呢在许多地方都有开设分店，专卖鞋子的，也有专卖衣服的。我们现在来开这双鞋，先开一个鞋盖，看上面写什么 ？Celebrating 30 years of Gel Light Tree。首先第一个看到里面，它就给你附送黑色、蓝色还有青色的这个魔术贴 ，A6 logo。打开来看，鞋盒是多挂也多。这一双是 US9 UK8，然后它的那个编码是1203A019-000，一样啦。大家要看这双鞋更多照片的话，就设这一个号码。五颜六色的鸳鸯鞋 ，OK。刚刚的魔术贴就是贴这里的，大家看一下，就是这边。它除了附送这个魔术贴呢，它还附送了另外一个粉色的颜色的鞋带，还有两个，一个是 Atmos， 一个是 Sean Wotherspoon 的 logo 的魔术贴。如果你仔细看，在这附送的鞋带上面呢，可以看到一些淡淡的青色和粉红色，可以称为脏粉啦。然后它的鞋带的头呢，也是一个这种 silver tip， 很不错，很有诚意的。鞋子来到时候就是以白色的那个鞋带系上给你，不喜欢的话就换去那一个颜色了。OK， 右边这双鞋其实它是代表了东京夜景的颜色，而且它这里还有一个刺上去一个 TYO Tokyo。而在我手上这一双呢，它放上一个 LA， 就代表是 Sean Wotherspoon 来自的城市啊。鞋子内衬，它的鞋垫有一个 A6 还有 Atmos 的一个字体。另外一双呢，它放上一个 A6 和 Sean Wotherspoon 的一个 logo， 所以它在它的鞋垫上面呢，也用上了两种不同的鞋垫，这是一个蛮特别的鞋垫啊。它鞋垫的材质也非常的特别，就那种天鹅丝吗？应该这样子说，就摸上去滑滑的，不会像其他的鞋子那样摸上去是粗粗的感觉。Sean Wotherspoon 本人很喜欢 corduroy， 所以不意外这双鞋也是运用上了 corduroy 材质，它的质感可以说不错。由此可见呢，你看一看，它在我左手这一双，它的 purple 色是比较深的 purple， 而在我右手这一双呢是比较淡的 purple， 这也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组合。Sean Wotherspoon 本人在 Instagram post 过一张照片，这里后面其实如果剪开的话，还有暗藏着一个 logo， 旁边可以看到它这里写着 Gel Light Tree， 没错，这一双就是运用了 A6 的 Gel Light Tree 来呈现这一次的 collaboration。说到他之前跟 Nike 合作的那一双鞋，我们就是那一双鞋，就是这个。比较刚好的呢，我们有这一双鞋。来，我们打开这个鞋呢，有点灰尘啊，不好意思。好，来，先把鞋盒打开，就是这个啦。这一个，你看到一个摸 A， 这一双是一样，上面是一样跟 A6 写很多字，可以自己去看啊。我就不讲了。是这个呢，这个衬子就比较有诚意啦，它就印上一个 Nike 的一个字眼，也是一个比较特别的 Nike 字。既然那么刚巧我们有这一双鞋，又那么刚巧两双都是它的联名，我们就来做一个对比。大家可以看到这两双鞋运用的都是 corduroy 材质，然后一样也是很多颜色并结。当然呢，这双鞋在细节上面呢呈现的很特别。这一个它有一个 patch， 打开你能看到一个 Nike 的一个 logo， 它有魔术贴，这一双也是魔术贴。这一双 corduroy， 这一双也是 corduroy， 里面也是运用了天鹅丝。这一双我就不知道是不是天鹅丝，可是它的效果很像。但是在做工上面呢，这一双 A6 的联名，它内衬会比这个来的比较差，就摸上去触感没那么好。
而在整体 corduroy 方面呢，这双 Nike 联名呢，它 corduroy 会比较 3D 一点，不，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就比较细它的 corduroy， 但是在 A6 联名呢，它 corduroy 会比较粗，而在 Nike 这个联名呢，它也是用上一个两款非常经典的型号做一个拼接，就是 MX97 的上身跟 MX1 的中底，配上的是 MX1 的鞋底。如果选择上面来说，我觉得大家都会选 Nike， 因为毕竟97型号跟 MX1 都是比较经典，所以各有各的想法。有哪一个就在下面留言。就是那么多，还有什么我们遗漏的东西，你要补充的东西，就在下面留言。谢谢大家观看我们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及打开小铃铛，把这个影片分享出去给更多的人看。